冬天的电车一开热空调啊，续航直接打对折，到底有没有这么夸张？点个赞，我们干脆今天实际测给你看好了啊。那我们先设置一下充电上限，把电充到85%，然后原地开1个小时空调，1个小时之后呢，再把电充到85%，看看一共进去了几度电，这样呢就能得到一个开1小时空调的耗电量了啊。那我们找的这个充电站呢，正好就是在一个大停车场里面啊，充完电呢，开个10米就是车位。那开过去的误差我们就暂时忽略不计了啊。那开空调之前呢，先拿测温枪测了一下车内的仪表台、中控台这些地方的温度在6到7摄氏度左右，空调出风口的温度呢也是6摄氏度左右，测试的时候气温是2摄氏度。那现在的时间是2点32分，我们打开空调模式调成自动，温度设定在25度，测试就算是开始了。2点44分的时候，空调开了12分钟，中控台的温度已经在20到25摄氏度左右了，穿着羽绒服坐在车里面已经有点要出汗了。刚开始这段时间基本上就是空调最费电的状态，一直在自热啊，行车电脑上显示的能耗也是不断的在上涨。等空调开满了1个小时，3点33分，我们拿测温枪再测一下车里温度，仪表台、方向盘这些地方都超过30摄氏度了，车子已经是很热了啊。电量看了一下，还剩82%，开1小时空调掉了3%。这台车电池74度，粗略一算，大概用掉了2.22度电。那我们关掉空调，开到充电桩边上，重新再充一次。这次呢花了4分钟，一共充进去了2.392度电。去掉充电损耗其他的因素，那和表显减少的电量也算是比较吻合啊。所以得到的这个结论呢，就是这台车开1个小时的热空调，电耗在2.4度左右。那这个1个小时的耗电量，大家有可能也的确没概念，我们把它换成100公里电耗就好了啊。你比如说啊，匀速40公里每小时左右的市区通勤，换算一下开热空调，大概会增加6度的100公里电耗。不算少的啊，但如果匀速快一点，你比如说匀速90公里每小时高速开通勤，那开热空调只会增加2.66度的100公里电耗了。那像是小伙伴这台电车不开热空调跑高速的100公里电耗呢，在18度左右，开了热空调增加14%的电耗，续航下降13%左右。今天测试的这台车用的是热泵空调，耗电量相对低一些。那实际早些年不少新能源车子的热空调，它用的是 PTC 热敏电阻，那个电耗明显会高一点啊。那一般热泵空调的 COP 也就是制冷制热的性能系数是在3.2左右 ，PTC 的 COP 系数就只有0.8到0.95了。那这两个东西热效率还是相差的非常大啊。那我之前也做过测试，用 PTC 制热的车型开1公里，续航能掉2到3公里，直接就是对折起步啊。想看实测和数据的朋友，关注我，点我头像进主页，搜索关键词热空调，现成的视频现在就可以看。